第三十天，在信心中成长。主啊，你在圣经中说，要我们照着你所分给每个人信心的大小，看得合乎中道。我祷告，求你看顾那已种在心中的信心，并使这信心倍增。愿你话语的真理在他心中树立，使信心日益增长，并引导他生命的方向。当他仰望你，向你寻求真理引导，并改变自己更加像你的时候，帮助他随时信赖你。我知道信赖你是我们的一项抉择，我求你使他能做出这样的抉择。我祷告他能凡事仰望你，并知道他永远都有盼望。愿他的信心成为所望之事的实底，未见之事的确据。我祷告他有足够刚强的信心，使他能被提升，超越所处的环境与限制，将信心灌注在他里面，使他深信万事都互相效力。我祷告他的信心坚强，使他与你之间的关系能取代他生命中一切其他的关系，甚至我们做父母的影响力。换句话说，主啊，愿他与你的关系真的是他自己的，而不是从我或别人身上延伸出来的。当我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，我要欣慰地知道他坚定的信心将使他坚固不可摇动，常常竭力多做主公。当他活在信心中的时候，愿他拥有你爱的心怀，即一颗愿意顺从你的带领而付出自己与财物的心怀，并将这爱流向他人。愿他明白爱心的付出实际上是以信心回报你，而他永远都不会因此而失去什么。我祷告他能拿着信德当作盾牌，以灭尽那恶者一切的火箭，使他因信心坚固地说，我感谢那给我力量的我们的主基督耶稣，因他以我有忠心派我服侍他。我奉耶稣的名为这一切事情祷告。